Hello， 大家好，本期来给大家带来一款免费的抖音批量下载工具。因为看到后台有很多小伙伴问我有没有抖音下载的软件，所以今天就找到了这么一款工具，可以高清原画质、不限时间、不限次数的下载抖音视频。这款软件我自己也亲测可用，也给大家带来了安装包。大家解压缩我给大家提供的安装包，可以打开，看到里面有一个 dyd.exe 的文件，这就是这个软件的主体。可能杀毒软件会把这个软件误杀，大家关闭杀毒软件的时候就可以运行了。软件是安全没有毒的，这个我自己测试了。我们双击打开这个 exe 文件，好，等待软件运行。可以看到，打开软件以后，软件的界面是这个样子的，软件名字就叫做抖音批量下载。好，这里有一个粘贴的按钮，我们只需要找到对应的视频，将这个作者的主页粘贴到此个位置就行了。我来找一个，随便在抖音上找一个视频吧。好，你胸口是不是有个疤？小时候一群小孩拿硫酸泼我，是你帮我挡住的。找到这个作者的主页地址，这里有一个分享主页，大家手机上的主页地址也是可以的。我是以电脑端演示为例，复制这个链接，然后粘贴到这个位置，把前面这段话给删除掉，只留下链接，然后点击下载按钮，然后即可以批量下载。我们点击下载按钮，可以看到现在这里已经采集到了20个视频，我们只需要点击一下，它现在正在批量采集这个作者的原视频。可以看到就是这个作者的原主页视频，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一共有21个视频，在这里正在下载。可以看到下载的进度，好，这里下载完成了，我们点击一下就可以看到这里是下载的视频，包括这个视频的封面也是下载到这里。同时这个下载的视频我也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。你还要带我走？离开操场。可以看到是没有水印的，下载十分的方便。同时这款软件下载的视频，它这里是有一个设置的按钮的，自己可以定义文件的下载位置。我现在是随便放了一个下载的文件位置，这里有一个使用默认配置，大家关闭的话，这个软件下载就是默认的一种下载方法，我们一般是把它关闭的。然后可以下载视频的封面，也可以以下载视频的文件名进行命名，还可以以视频作者文件创建文件夹。反正这款软件是可以亲测使用的，软件里面也包含了使用的教程。同时这款软件是免费的，大家可以放心使用，下载的速度也是非常快的。可以看到这款软件现在还在下，这里一共下了这么多视频，全部放在一个文件夹里面，非常的方便。好了，软件演示到这里，软件安装包给大家放在视频简介处，大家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下载。